7:22，行了，咱就起。哦，我儿又等着了。搓背，拍屁。瞅这个懒蛋子，哎呀，这猛男！不拿颠它。人的，狗的。蹲坑视角，上厕所都没背人，准备洗个澡。人年纪越大，真的在健康问题上越来越重视了，尤其是女生。我逛了很久，入手了这台 Daily Naty 内衣洗衣机，这个就不用安装，在水箱里边加水通电就能使用，很方便，很小巧。我这满满当当的卫生间也能放得下。有了它以后，再也不想手搓了。配套了内衣洗护专业的洗衣液，自动定量投放，完全不用动手。这小滚筒360度活水冲洗，有效除菌除螨。用这个静字模式，抹渍都可以轻松瓦解，洗烘一体特别方便，还可以通过智能 APP 操控。美女洗澡，闲人免看，是每次我都洗地。分土豆，807，人类早饭，哒哒哒哒就来了，防嘴臭。我的碗到时候一起洗。没太大了就得掰开。菌菇粉、叶菜根粉。加树莓粉、南瓜籽粉，去绦虫和蛔虫呢。鱼油不来了，里边有5%三文鱼。来钙粉，换衣服遛狗先。换完，吹吹头发。不想洗脚一会儿，穿上一把小鞋。去。板子呢？来泡狗面。
立马接着了，看见狗了，然后狗挺凶了。跑那么快干嘛？8点54。转过来。好乖，等着。哎呦，哦，怎么了？包乖，下包，下包，下包。等着，他屁屁里，谁也没拉粑，去吧。OK， 吃饭，要吃饭饭。1、2、3，吃饭。来，姐姐给。切好的牛肉，葱姜八角桂皮干辣椒，俩锅其实差距很大。这个加开水，去化妆。OK， 画完了。这还张大嘴嗷啥呢？摸狗儿。传会儿视频吧。11点22，人类午饭，送高杯咖啡，重庆小豹纹。周抛的抹布，
你看中午也没有空做饭。把这个肥牛换衣服。内衣都洗烘好了，它30分钟未取，自动有清风换气，就算你隔天拿出来也是香香软软的，没有异味儿，就不像传统洗衣机那么长时间不取的话，就有一股子怪味儿。就是衣服也换完了，的水、咖啡杯、小屁垫儿、小狗水碗、拍立得、湿巾、小狗的零食。益生菌是给 Yuki 的，鱼油是给 Winner 的。OK， 看穿搭。小狗穿衣服，走你，走，个粑粑袋儿，开始清洁。我的水杯一般都尤里最乖了。是12点06，我们出发。1点02到了，这看见 Yuki 了，外边走。哦，喵喵喵！哎呀，这个河面竟然上了一层冰。对，我说冷到这种程度了的。谢谢。我去小屁垫来，优劣。对，上这儿来。干杯！好乖。3。你看 Miki 每次散完之后就过来看一眼。让 Miki 大的，接 Winner 去，快吃！哎呀，哎呀，真俊呐 ，Winner， 叫完没？怎么了 ，Winner？ 啊 ，Winner 乖，闻自个儿喝水。喝自助呢，走吃柚去。感觉这个吃着小狗的奶油，干杯，小狗干杯！我的天啊！就吃2口，就吃2口啊！行了行，都飞出来了。这俩2选1吧，2锅就。第3锅都是弹弹的一个红烧肉，哟，你会找地儿，就是鱼杂，是，哎，这儿有鱼子的。走了 ，Miki。7点09。走。拜。下礼拜见。下礼拜见，拜拜。你个老太太上炕来，锦州。8点14，到家了。你俩进去吧，来，你俩进去吧。刚才取的快递。来，去吧。天也不脏。去，我又来了。OK， 洗干净了，去吧。拆快递，前进帽，皮粉色，毛线帽，一个书包，个大的收纳包，狗包，双面抗造，这个是粉黑，这个是绿灰，小优丽的一件打底，补货的湿巾。
2盒黑虎虾，哇，好大一个！加个包子，包子再来。等着，小宝还没好呢啊！等我把这收拾一下。收完，小狗吃饭。好，快吃吧。我把衣服换了。去吧，叼走。Miki 着急吃零食，主食都没吃完。哎，我的个天哪！没有你哥脏。9点21，11点05，我们已经躺床上睡觉啦。小狗又遛过了，晚安到点咱就睡。